台湾的人行道及公共场所都有铺设导盲砖，来方便视障朋友行走时导引及辨别方向使用。现在嘉义市政府在火车站中山路商圈的斑马线除常见枕木纹，最近多条斑马线上面还加上了三条高度增加 0.4 公分的纵向长线，看起来像是悬空在马路上，其实是交通处特别增添的导盲斑马线。同时防滑系数也升级，为了提供视障朋友更好行走环境，台湾的新北市、桃园市、台中市、基隆也陆续在市区人潮流量大的路段铺设了导盲斑马线。